大家好，我是阿雅。我觉得缘分很奇妙，因为你遇到每一个人，可能都会对自己产生一些影响，但是可能就只有那一两个，或者是就只有那一个，会对你产生很深很深的影响。对我来说，那个人就是我的爸爸。所有看到柳爸爸的人，对他的印象都是一样的，就是柳爸是个好人。在我的心中，他就是一个巨人。我爸爸比我妈妈大了20多岁，他50岁的时候才有我。你可以想象吗？他真的很疼我们家3个女生。我爸爸是我们家的厨师，每一天下班，他就会骑着自己的摩托车去买菜，然后做菜，做了一桌的好菜给我们全家人吃。他也是家里的水电工，只要任何电器不会，交给爸爸就是搞定。他是我们的大棉袄，因为只要我们闹脾气，他就会陪着我们，逗我们开心。1999年，我21岁，开始尝到了成名的滋味。在电视上，我主持很多的节目，还有那个红豆。芋头，对，就是他，够了。那个时候我挺疯狂的，然后也让大家很疯狂，让大家很开心。正当我的事业迎面向阳的时候，爸爸的健康情况是越来越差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爸爸第一次心肌梗塞，他一大早拿着存款簿还有印章，跑到我房间，把从睡梦中的我叫醒。他说：“小雅，爸爸的身体不舒服，我自己先去医院。银行的存款本还有印章在这儿，有什么事情您来照顾。”我那个时候被一种巨大的恐惧袭击。因为我在想，去个医院为什么要把存折本还有印章给我？我跟爸爸说我要陪你去，但我爸他坚持不让我跟他去。他说他没事，他很快就回来。结果没有多久，我们就接到医院通知，说爸爸心肌梗塞很严重，有生命危险，要我们马上赶过去。还好那次爸爸的命有保住，但他左边的心脏坏死了80%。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他就开始被病痛折磨。我在心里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成为巨人的依靠。虽然我心中最大的恐惧是在心里的那个巨人会真正的倒下，但是再怎么害怕，那一天还是来了。2004年有一天中午，我和姐姐到医院旁的餐厅去吃饭，手机响了，我接起来，电话那头是妈妈的声音。你爸不行了。那感觉真的很像在做梦，一切都变得很慢很安静。然后我心里在想说，哦，原来最大的恐惧发生，感觉是这样的。到了病房，医生跟护士离开，病房里只剩我爸还有我们3个。姐姐和妈妈坐在那边偷偷的啜泣。我走到爸爸身边，我看到爸爸躺在那里，他看起来不像睡着，因为睡着是很舒服很放松的，可是我看得见他的身体还是有被病痛折磨的痕迹，我还是可以感觉他在为我们奋斗。我突然想到，
爸爸那次进医院之前有告诉过我，要把家交给我，他对我有信心。那天早上，他肯定是感觉到自己情况不对，所以才会把这么重要的东西给我。我觉得那好像是一种仪式，是在告诉我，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要担起照顾家人的责任。于是我轻轻地抱住爸爸，我对他说：“爸爸，你好好的走，不要担心，家里有我，你不要有牵挂。爸爸，好好的走吧。”把爸爸好好送走，是我当时唯一可以做的。虽然我还有妈妈跟姐姐，我们都泪流满面，但是我们没有大哭，只是搂着彼此给对方力量。我爸爸过世之后，不到1个礼拜，我就开始工作了。但是我主持的是娱乐节目，我在节目上是要逗大家开心啊。可是我才刚刚失去了我最心爱的人呢。我是要用什么样的心情可以站在台上？对于即将要面对镜头，心里面真的很忐忑。还好我那时候的经纪人王伟忠先生，在我上台前，给了我一个深深的拥抱。阿雅，你为了观众把节目做好，刘爸爸会以你为骄傲。对，我是爸爸的骄傲，而且我太知道我爸爸了，他不会想要因为为了他，所以耽误了自己的工作。想到这里，我就瞬间切换了我的心情，回到了舞台上，继续带给大家欢乐。爸爸生前曾经对我说：“小雅，你要为自己做点什么。”其实，在当时我最想做的，就是躲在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我只想要自己一个人，我只想要好好的拥抱自己，我只想要好好的想爸爸。所以爸爸过世快1年之后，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放下手边的工作，去游学进修。你们知道那个决定对我来说有多难吗？我从中学毕业，18岁之后就一直在工作，后来父亲生病，后来我照顾父亲，总之我一直努力把每一个角色扮演好，因为我要成为爸爸的骄傲。但是同时，我也变成一个被责任感压得很沉很沉的女生，所以要让我放掉一切，到一个安静的地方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出发前，我妈老担心了。我知道我妈妈的担心很有道理，但是我心里更清楚，我好需要一段时间来整理自己。而且我在想，如果我是为了要赚钱留下来，那我不是更对不起我爸，还有对不起喜欢我的观众吗？所以我还是走了。现在想起来，游学的那1年对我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换期。我在异地自己租房子、上学、煮饭、做瑜伽，让自己过得很简单、很健康。我把沉淀变成了一个动词。总之，游学之后，我带着一种坚定还有信心回到台北，重新开始。我把爸爸的爱深深地放到我心里，努力为了他，要把自己给活好。父亲是我心中的巨人，
当他倒下的时候，我的世界也跟着崩塌了。但是这就像一个重生的过程。我从那个被保护得很好的小女孩，蜕变成一个勇敢的女人。我这棵小树苗，为了回报爸爸的爱，长成了一棵小树。但是爸爸的爱永远会在我的心中守护我。其实今天在这里跟大家分享，对我来说意义非凡。因为我爸爸是江苏人，我也没有想到我会在江苏卫视跟大家分享这段故事，所以今天对我来说很有意义。我要谢谢你们愿意聆听的每一个人。谢谢。如果你们有一点点感动，或者是觉得我有一点点勇敢，那都不是因为我哦，是因为我爸爸。谢谢阿雅。Hello。当巨人倒下，天空坍塌，谁能补位？当你学会坚强，学会成长，学会珍惜，你也许就是下一个巨人，就能接过责任和担当，呵护你深爱的人们。听了阿雅的故事，她和她父亲的感情挺触动我的。大家对你爱的人能做一点就做一点，用心付出就不会留下太多遗憾。舞台上的阿雅特别古灵精怪，特别开朗，而她现在多了一份知性的美。她要我们更多的去珍惜我们身边的人。她的演讲带给我们满满的温暖与感动。就是搞定。他是我们的大棉袄，因为只要我们闹脾气，他就会陪着我们，逗我们开心。1999年，我21岁，开始尝到了成名的滋味。在电视上，我主持很多的节目，还有那个红豆、大红豆、芋头，对，就是他，够了。那个时候我挺疯狂的，然后也让大家很疯狂，让大家很开心。正当我的事业迎面向阳的时候，爸爸的健康情况是越来越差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爸爸第一次心肌梗塞，他一大早拿着存款簿还有印章，跑到我房间，把从睡梦中的我叫醒。最大的恐惧发生，感觉是这样的。到了病房，医生跟护士离开，病房里只剩我爸，还有我们3个。姐姐和妈妈坐在那边偷偷的啜泣。我走到爸爸身边，我看到爸爸躺在那里，他看起来不像睡着，因为睡着是很舒服、很放松的。可是我看得见他的身体还是有被病痛折磨的痕迹，我还是可以感觉他在为我们奋斗。我突然想到，爸爸那次进医院之前有告诉过我，要把家交给我，他对我有信心。那天早上，他肯定是感觉到自己情况不对，所以才会把这么重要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雅。我觉得缘分很奇妙，因为你遇到每一个人，可能都会对自己产生一些影响，但是可能就只有那1、2个，或者是就只有那1个，会对你产生很深很深的影响。对我来说，那个人就是我的爸爸。所有看到柳爸爸的人，对他的印象都是一样的，就是柳爸是个好人。在我的心中，他就是一个巨人。我爸爸比我妈妈大了20多岁，他50岁的时候才有我。你可以想象吗？他真的很疼我们家3个女生。我爸爸是我们家的厨师，每一天下班，他就会骑着自己的摩托车去买菜，然后做菜，做了一桌的好菜给我们全家人吃。
他也是家里的水电工，只要任何电器不会，交给爸爸摸。我在心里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成为巨人的依靠。虽然我心中最大的恐惧是在心里的那个巨人会真正的倒下，但是再怎么害怕，那一天还是来了。2004年有一天中午，我和姐姐到医院旁的餐厅去吃饭，手机响了，我接起来，电话那头是妈妈的声音：“你爸不行了。”那感觉真的很像在做梦，一切都变得很慢很安静。然后我心里在想说：“哦，原来他说，小雅，爸爸的身体不舒服，我自己先去医院，银行的存款本儿还有印章在这儿，有什么事情您来照顾。”我那个时候被一种巨大的恐惧袭击，因为我在想，去个医院为什么要把存折本还有印章给我？我跟爸爸说我要陪你去，但我爸他坚持不让我跟他去，他说他没事，他很快就回来。结果没有多久，我们就接到医院通知，说爸爸心肌梗塞很严重，有生命危险，要我们马上赶过去。还好那次爸爸的命有保住，但他左边的心脏坏死了80%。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他就开始被病痛折磨。